農業主任特別要跟我挑戰足球。好。這裡的面積比法國的盧森堡公園還要大2倍，就是希望說大家在這裡可以很悠閒的自由自在，享受法國生活節的氣氛。有一部法國電影叫做《夏天的故事》，那其中有一段話，有時候最好的計劃就是沒有計劃，讓時間慢慢流逝。所以歡迎大家來到衛武營走走逛逛，享受生活、音樂、電影、美食，還有足球跟滾球。鄭社長，您說的沒錯，現在我們3歲了，這也代表這個生活節是一段高雄和法國長久友誼故事的開始。高雄萬歲！台灣萬歲！